每年10到11月间，我们公馆的田园就成了绿油油的芥菜园，处处可见我们客家人采收的心情，都充满了丰收的喜悦，仿佛一切的努力都值得了。早期移民来的客家人都傍山而居，抠伞奢伞，生性勤俭的在秋割后的稻田上种植芥菜，用心耕耘自己所拥有的这一片土地，期待长出硕大翠绿的太芥菜。来到公馆地方啊，家家户户都在种福菜、种芥菜。芥菜呢，但种得太数量太多，又卖唔出去呢，怎样来保存呢？就装喺酒瓮嘅地度嗬，同佢折痕來家下，即係嗰個多鋪，就將嚟啲發酵。發酵就講，就講到泡菜，多泡下來就講到泡菜，泡菜同福菜嗬差唔多，所以講就改個變到福菜。福菜是客家名菜，以大芥菜做原料，经过我们客家人独特的传统加工，自然发酵而成。可是4斤芥菜不过成就1斤福菜，辛苦的过程当中，每一个流程都是人力聚集，蕴含了不畏辛劳、众志成城的客家人的精神。哎呀，60人了，我70岁。阿婆，你也不忝吗？对呀，可是我热了，我热了很啊。会艰苦做嘛行来？有人家喊啊。瞧，阿婆说的如此乐观开朗，但是我们客家人在山区耕作不易，经常劳动耗费体力，饮食上需要保持体力的重口味，因此酸、香、咸、肥成了我们客家菜的特色。而且整株芥菜从头至尾充分利用，丝毫不浪费，将芥菜腌制出酸菜、福菜、梅干菜3种。我们客家人真是刻苦耐劳的民族啊！从吃就可以看出端倪，再感受客家人勤俭持家、脚踏实地的一面。芥菜当多变化，腌制出来贴咧卤诶差不多7、8日家下，拿出来食就叫做鹹菜。鹹菜呢嘅酸中帶鹹啊，鹹菜嗰個拿來曬乾之後，差不多曬3、4日家下呢，就變成泡菜。泡菜呢就係鹹中帶一點清香嘅味道。將泡菜嗰個呢曬乾到100%90乾家下呢，變個太陽來別發酵，往個地度別發酵嗬，也就變個人家就講鹹菜乾。鹹菜乾呢嘅係做鹹中帶濃香嘅味道。在我们公馆乡，就是以福菜为著名的特产。福菜产销班的站班长，小时候在他父亲的耳目熏染之下，自然而然的就继承了父亲所经营的事业，而且在贤内助的协助之下呢，将福菜产销班经营的有声有色。鹹菜它的特色就酸中帶鹹。尤其係主要嘛，泡菜暗肉湯啊，吃起來你看3碗飯就是較多就是來了。泡菜呢，它按樣就按到甘中帶點清香的味道。尤其呢，泡菜主要按到嘛咧3層肉，泡菜3層肉湯溫度會結漿啊，按樣來幫皮啊、飯啊、幫酒啦，按樣全部都清度重口味嘅人呢，鹹菜乾整炕肉啊做人家都講梅乾可樂，整出來重口味當香，變一叫做一香，過去隔傳一食得，一湯匙炕肉梅乾可樂做得幫2、3碗飯，不是講又生又好食又香，俾人看到口水就會流出來。一行一行嘅福菜，係來自土地嘅祝福，3芒節就會有出息，大家來為客家打拼。就像積福菜，積有幾多，福就有幾多。